凯美台风来势汹汹，还没正式入境就带来强大风雨。上午11点多，宜兰一间连锁超市顶部的招牌顶不住狂风，应声砸落。透过监视器还原瞬间，掉落的招牌原本架在另一个木头招牌上面，突然掉落砸到停车场围篱上。不止招牌遭受撞击扭曲，铁皮围篱也凹陷变形。带你看现场情况。你们有在做一个那个安全措施啊？我们反正预计要拆的。业者表示，原本就预计要拆，没有想到强风先把招牌吹垮，实在惊险。幸好没有伤及路过民众。为了后续安全，业者也紧急拉线封闭出入口，避免民众靠近。